3。大家好，我是莉莉西阿米。大家好，我是汤娜。嗨，我是亚米爸爸。Hello， 这个是机器战警，你们知道吗？这就是我们在玩具反斗城发现的可以动，而且还会 biu biu 的机器战警。我们来操控它吧。好。说明书，好，拿去学校研究一下。说明书，明天考你哦。接下来就是机器战警了，请现身。噔，我复活了，是谁召唤我？首先，它有一个机器的原声，哇，好像很多动作呢。好，我们先放着哦，手把超级多遥控器，然后还有一个机器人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手把有什么。它转圈圈呢？它转圈圈呢？帅哦，然后呢？它的头在弯了，对，然后对着它的头啊。它的感应器是在头那个地方。小心啊！要往前走了。要射了！原来你已经开枪了，而且还有留一毛哎，好帅哦！对对，它要射枪了，没了。比赛看谁最先把猪猪撞倒。时间亮了吗？你想要用色来？好，我是用色，然后控制它一把这一起。往前，往前，偏左边一点。它的右边，它的右边。你都没有打，它抱着你的腿了。那你什么先跌倒了？这是第三集和猪猪的相互以待。头没有碰到它哎，好了。来，直接又放了开枪模式。我现在要射枪了，这个射一枚。猪猪其实很强撞不倒。对啊，撞不倒屹立不摇哦。他说今天把手抬起来。耶，赢了！操控。杨毅爸爸你的要来右手进行机器人的操控喽。举起你的左手，投降了。转这边。好，好，stop。快跌倒了。好，准备前进。好，嘿。左手对，左手要放下来，左手放下来。哦，卡住了。旋转。右手把它放下来，右手，后退，再来一个右旋转，右旋转，卡住，再过去一点。下去，还被拉回来哎。好，你可以走。下去了，成功了。耶，我赢了！对着林迪安娜发射飞弹，跑走了。我要向帅气的亚米妈妈前进，开启我的右手，发射飞弹，咪毛毛，咻！他在干嘛？好，瞄准了。瞄准，发射，你只能朝上发射哦。等一下。Stop， 右手放下来，右边右转，停，左转停，发射，发走了。你发射动作那么多哦，等一下，回来。你不要对着我发射呢。发射啊！不是我。他对着亚米爸爸发射，乱发射了。
所以我跟他重修旧好了，我决定要跟猪猪一起跳舞。我是机器人，你是哪里来的生物？为什么开在我的前面？你这样子会妨碍我进行工作。我已经决定要将你消灭。能量充电，能量充电，请立刻离开，否则我要对你攻击喽。叮，正义之拳的左手启动，耶！机器战警果然是无敌的，耶！跳舞，跳舞，哟呼，我赢了！哟呼！玩具反斗城的机器战警好不好玩？好玩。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玩具反斗城找找看哦。最后我们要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帮我把那个子弹，子弹在这，上膛。等一下，举手射靶靶。嗷嗷！他可以手举下来一点。好恐怖哦！